欢迎再次观看900新闻。上海当地时间5月27日，有网友在微博上上传一则短视频，短视频上显示许多外国人在街上聚集，有人遛狗，有人拿着饮料聊天，也有人骑着脚踏车，气氛轻松。晚上马路没有车辆，有几位外国青年在马路上坐下开始玩起游戏，其他民众则在一旁拍照录影。许多中国网友针对影片内容在评论中提到，大家都闷久了，出来透气真好，上海的大家都辛苦了。但亦有网民认为，还没解封就停机，深夜扰民，上海防控是这样做的，别人都在街上遛狗了，我还在叮咚抢菜，还买不到，我们还有一例阳性，需要整栋入户消毒，这就是租界的优良传统吗？对外唯唯诺诺，对内重拳出击，透气可以，请勿扰民。据悉，中国网络公开资料显示，安福路被称为是上海最文艺最国际的一条街，总长约850公尺的这条小路，因位于上海旧市法租界的核心地带，有许多老洋房、异国餐厅、上海话题中心，是外国人到上海生活工作的聚集地，开了许多文艺小店，也是上海打卡和旅游热点。有网民称，在这条街居住的民众一半以上是外国人。另外，在上海当地时间5月28日，上海市卫健委指出，即27日，上海市高风险的封控区有1066个，涉及人口数26万人，中风险的管控其6964个，涉及人口数约89万人。截至27日，全市共有防范区62228个，涉及人口数约2204万人。